们是90后美国小姐妹，海外归来只为创业，却引发中美教育话题热议。他自称不靠谱先生，却要挑战传统婚姻，吓呆全场。他是多次与死亡擦肩而过的摩托骑士，坚毅外表包括温暖心灵，引得全场为之动容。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本期《创业英雄会》。创业英雄会由海航集团独家冠名播出，本栏目奖品由亚兰床垫独家提供。战场，这里是梦想者的舞台，这里是创业英雄会。创业英雄会汇聚天下英雄，我是本节目的观察员海泉。掌声有请今天晚上我们的两位创业导师徐昕、周成刚，欢迎。徐老师你好。你好徐老师。你好，欢迎二位的光临。你们在我们的心中呢就是偶像，因为你们在创业界、在投资界很多的经验、很多的观点已经成为行业的规律，所以希望今天真知灼见，多多的帮助我们。徐昕，中国风投女王，曾被美国商业周刊评为亚洲25位最具影响力的人，今日资本集团创始合伙人、总裁。周成刚，从英语30分到新东方留学掌门人，中国教育创新的推动者，新东方教育集团执行总裁。感谢二位老师，请入座，谢谢。我是海泉，在这个舞台上我不是歌手。在这个节目里面出现非常多的90后的创业者，他们崇尚自由，他们执着任性，他们是和互联网共同成长的一代，创业已经成为他们的生活方式，创业的激情已经深深地注入他们的血液中。在我们的舞台上，创业者必须经过3关的考验才有机会成功签约投资协议书，而在我身后的30位财力雄厚的投资人已经准备就绪了，他们将用他们严苛的判断、精准的分析，助力创业者的梦想实现。欢迎各位的光临，谢谢。掌声有请今天晚上的第一位挑战者登台。加油！对，没有。我拿点钱回来干，别动家，加油！加油！要赢。OK OK。好，走。会好。走。你好。你好，宇泉哥，欢迎。介绍一下你自己好吗？我叫郑春楼，来自福建福州。我今天带来的项目是虚拟婚姻。嗯，虚拟婚姻？对。虚拟婚姻是什么呢？你有没有觉得像我这样子看起来就项目很不靠谱，或者觉得我很不靠谱？这样，打开我心中的这个问号，我们看一下小片来介绍一下啊。来，好嘞，看一下。我叫郑春龙，我来自福建，出生在一个大家庭里面。我在很小的时候就自己学会了独立。在我的一个记忆里面，婚姻它就是一直在吵架，无限的一个争吵，让我对婚姻充满了一个恐惧。但同时呢，我的一个内心里面特别渴望有一个温馨的一个家庭。
我是2013年认识我现在的老婆的，我对婚姻其实还是抱着一种比较抵触的这样子一种心态。当时的时候，因为两个人是在异地，因为我们房子的一些问题，让我们也是受到了种种的困难阻碍。今年10月1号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开始结了这一个婚，但在结婚的一个过程中，感觉特别痛苦，特别的繁琐，甚至在一个我们接亲的一个过程中，以为是别人在结婚，我在帮别人接亲呢。我想做的一个产品就是基于情侣之间真实的一个关系，在网络上面进行一场网络婚礼。在我比较多的一个朋友的一个认识我的一个过程中，他们都觉得我这人玩世不恭，不务正业，整天吊儿郎当，嘻嘻哈哈。我就喜欢嘻嘻哈哈，不务正业，整天开心的面对这些事情。哎呀，这个短片，那说完了以后，我还是很多的疑问啊。当然，这个在整个的阐述的过程中，包括之后的你的路演过程中，我们的30位投资人都会有权利选择继续支持你还是不支持你。现在已经有4位了。那么，接下来舞台交给你，路演，争取你成功啊！加油，加油！谢谢。第一关，勇往直前，挑战者项目路演，30位投资人，20位支持，挑战过关。今天呢，我想用互联网给婚姻说一个故事。这是我的老婆，2013年我们相爱了，但相爱的背后其实是200公里的一个距离问题。老婆为我放弃了稳定的工作，顶着一个父母反对的一个巨大压力跟我走在了一起。当然我们也十分艰难地解决了房子的问题，最后我这屌丝终于逆袭，把那这朵灿烂的鲜花插在了我这牛粪身上。2013年5月20号我们赶着热潮领了一个结婚证，但没有一个人知道我们是法律夫妻。10月1号我们举行了婚礼，这场婚礼没有我们期待中的浪漫、幸福、甜蜜，反而是婚礼的仪式感让我们觉得身心疲惫。手势比昨天好多了，这个现在会更自然一点，昨天比较迟了。在我跟朋友聊天以及网络调查过程中，发现有很多人会碰到各式各样的问题，他们会因为经济的原因或者是父母反对的家庭因素，让他们非常无奈地选择了不结婚，或者是将婚期延后，这是一种非常糟糕的用户体验。我们为了解决这种结婚难以及婚姻体验差的问题，我们为这种短期内无法结婚但非常渴望婚姻的用户提供了一个简单、自由、非常具有想象力的一个互联网婚姻平台。我们会致力于打造一个以家庭为单位，有着一个多元化角色分工的这样的一个社区，社区的成员可以将他们在日常生活中碰到的一些家庭问题向我们的一个网络婚姻专家求助，以解决他们生活中的家庭的一些矛盾。有很多东西是靠自己主观的臆想来去设计这个东西。我们还有一个想法，就是会给一些特定用户群体做一场众筹婚礼。另外，结婚吧不单是一个互联网婚姻产品，它。谢谢大家。好，有一点小遗憾，是因为这个没做完这个完整的路演哈。不过、这个、特别紧张，这我可以理解，可以放松一点，放松一点啊。我作为一个观察员啊，我有些不少的疑问，比如说你说网络上可以去结婚，那是不是按法理来讲，一夫一妻制也在这儿是成立的呢？对，也就是说我只在网络上只可以娶一个人。我们的平台是这样子的，但具体它是否现实中它是这么可能会用别人说的，那也是有可能的。我感觉我们这第一排左侧的黄梦莹女士好像刚才欲言又止啊，你对她这个项目的看法是怎样的？你看我有几个问题现在想了解一下，你们的客户群是什么年龄组别，什么心理状态会来做这个虚拟的婚姻？我们叫做虚拟婚姻，其实是因为它是建立在网络上面的，我们是不具备任何法律效益的。我觉得他会被杀掉。对，他就没讲清楚，这是不是一个网恋的升级版啊？我们这不是在挑战我们的一个传统婚礼，我们只是作为一个婚礼的一个过渡。他的那个痛点跟那个解决方案完全是不搭嘎的，就逻辑很混乱。对对对对对对。接下来的挑战，
我想你要做好心理准备啊，很多人要发问，好多人想问问题，可能对这个还没太听明白。对对对，都没搞明白。我们100秒压力问答开启时间。你为什么会想到这种虚拟婚姻来解决你日常生活中碰到的这些问题呢？我自己有这样的一个经历，我结婚难，我觉得结婚的一个婚礼体验差。我们也做过一些网络调查，也蛮多的人能接受这样的一个网络婚礼。我想请问你到底解决哪方面的问题？有两方面，一方面是解决这婚姻仪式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婚姻的一个体验特别差。第二个就是一个像您说的，就是解决他们婚姻上面就是两个人关系的这样的一个问题。能够解释一下现在市场有多大吗？我们现在中国单身的人群有2.49亿，然后每年结婚的用户有2600万。你是不是就想办一个婚姻的培训班呢？就是在没有正式结婚之前，大家可以先互相的这个适应一下，还是怎么样？因为我现在做的是80后、90后的互联网婚姻，本来就是之前讨论过这个问题，但他觉得这种跟他想法有冲突。我们的一个用户群体不是像你们可能对婚姻理解特别透啊，比如说他线下分手了，或者线下和别人真正的结婚了，周期是多长时间？我们上面其实也有离婚的一个功能。还能离婚的，对吧？对对对对，也有离婚的。我以为互相拉黑了就算离婚了呢。自愿原则。好的，我们的倒计时已经结束了。我对他这个虚拟婚姻的那个概念啊，在他们的不断的争辩当中，我才慢慢的理解清楚的。表达不清楚。那么按我们的赛制来讲呢，没有到20票以上的这种投资意愿的话呢，是不能过关的。但是还有一次机会，就是30秒的陈述，你去说服身后的100位观众对你的支持。你表述完之后，80个人以上投票，你还是可以进入第二关，好吗？好的，好的。表述开始。我不知道现场的会不会有很多的80后、90后会跟我碰到一样像我这样子一个难题哈。结婚真的对我们来说是非常痛苦的，可能你们会觉得我们可以随随便便花几百块钱办个仪式就可以了。你如果随随便便简简单单的举办一场，你会很后悔的。我现在觉得特别对不起我的老婆，我希望大家支持我，谢谢。好的。现场的观众是否认可你的项目，用投票来做判断。投票开始。究竟要做虚拟婚礼还是婚姻？郑春龙的表述让大家傻傻分不清楚。投资人灭灯过半，他能否凭借最后一席话语获得观众认可，起死回生呢？这样的舞台就是来验证你的思路是否正确，或者有没有更大的发展空间。我表达能力特别不好，特别紧张。放松放松，没关系。希望不要紧张。是否能够超过80票呢？现场投票的结果已经出来了，那我们转身看一下。啊。有点遗憾，有点遗憾，不出我的意料，不出你的意料。有点遗憾，因为没有到80票，所以呢，按照赛制来讲呢，你的创业项目就止步于我们的第一关了。没关系，有点遗憾啊、但是你说的没关系也没错，因为一个人就是说，在一个舞台上去验证自己的创业理想是否正确，才是来这儿的一个初衷的目的。能否拿到钱，其实这是后续的事情。对，我觉得主要还是在自身这块吧，很多表达能力没有把这项目给表达好。另外，投资人给了一些建议，其实。有很多其实我们都在做的，但我没有表达出来，这个是我自己的能力问题。希望你接下来回去，除了锤炼自己的产品，然后内测呢成功之外呢，更重要的是要锤炼自己的这个表达能力，因为做一个创业者，的确是要多方面的能力啊。是是是。祝你好运，谢谢。春龙，加油，谢谢加油。谢谢。好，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如果说投资人有我这样的一个经历嘛，我相信他们能懂我，因为我自己也是因为有这样子一种经历，我才会想着去做这样的一个项目。投资人提的，比方说改变一些方向啊，改变一些方式啊问题，我是绝对不会改变的。我已经打算做这事了，我就会把它做到的。刚才这个项目呢，的确还是挺特别的一个项目，在某种程度上来讲，真的是挑战了很多人的想象力。但是在互联网时代就是这样，是充满想象力的。我们鼓励这样的想象力继续下去。那也希望春龙回去调整一下自己的项目，希望他还能走得更远。
让我们欢迎下一位挑战者登台。One, two, three， 加油！Remember, smile and slow down, okay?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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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你好。你好。你们两个是姐妹吗？对对，姐妹。介绍一下自己。大家好，我的名字叫李静雅。我的名字叫李静雅。你们看上去很年轻，你们多大岁数？我四十五岁。我什么？十五岁。我是十六岁。十六岁。团队实在是太年轻，我觉得特别需要谨慎的考虑。你们两个人是不是中文好像不太好？对，中文不太好。你们是哪里人？我们俩是从三藩市来的。对。哦，旧金山。对对对。在那长大。对。OK， 今天带来的项目是什么呢？我们看一下小片。大家好，我叫通宇，我是旅游户淘的 COO， 同时我也是两个女儿的父亲，而我的两位大老板正是我的两个女儿。嗨，你们好，我的名字叫李静楠，我是美国高中的高一的学生，我也是旅游户淘的 CEO。 我的名字叫李静雅，我是美国高二的学生，我也是旅游户淘的 CFO。 So our team is three things. He's our employee, he's our COO, he is our mentor, and he's our friend. He helps us make sure everything's on task with the team in China. 我们团队跟我们女儿在美国那边基本上每天都会进行一个网络视频的沟通。 Basically in the business world I mainly listen to her because she's the boss in this situation. But I do listen to, you know, other people's ideas and I'm not a dictator. 很有意思的一件事情就是我在看一本书叫做企业家的基因，我在想两个女儿可能骨子里有一些创业者或者企业家的基因，因为我自己十九岁出来创业，我自己对这件事情非常支持的，因为这件事情会对两个女儿的成长道路非常的有好处，比一心只读书要好得多。 During our conference calls, checking in on their progress, I feel that they are working really hard and they're making, they're being very efficient with their time and they're thankful and appreciating that. 第一关，勇往直前。挑战者项目路演，三十位投资人，二十位支持，挑战过关。还有两天就要去泰国玩了，听说那边的海水比夏威夷还要蓝。对哦对哦，太高兴了。喂 ，Gia 还是 Gina？ 说起卡，这是一把拿一把，我是 Gina， 我跟 Gia 正在说要去泰国的事情，我猜你说的还标准吧。Gina， 实在不好意思哦，你们阿姨临时要去中国，不能招待你们了。刚刚和你爸爸打过电话，你们的行程可能要取消了。哦，那好，阿姨，祝你一切愉快。刚刚的场景就在2012年圣诞节的时候，正在发在我们身上，所以我们有旅游互查的 idea。我们中文不太好，所以我们用英文来介绍我们的项目。What is 游互淘？The post-90s generation is a very conflicted generation. We're having a social crisis. You see, on one hand, all the modern technology, such as cell phones and computers, make us text each other even while sitting face to face. But on the other hand, we're all having a huge thirst of meeting new friends. We have a very limited budget, so we like to connect with local friends first to save money. We don't like to join programmed tours.We like to go where the locals go and eat where the locals eat. We are also willing to take controlled risks. Meeting strangers on the journey is actually part of the fun and thrill. So our solution is both a web and mobile platform that connects two users to host each other. 但是我们两个是高中学生，我们知道没有人会相信我们，所以我们请我的父亲来做我们的 COO。我们组织了一个全职团队来运营我们的项目，我们的团队结合了老年人与小年轻的优势。Here we are, follow us, join us, and support us. 大家现在可以鼓掌了。
我真的很惊讶和惊叹啊，一个是十五岁，一个是十六岁，隐隐左右的年轻人在创业。你看他们的讲话，这个思路的逻辑就非常的到位。不一样，教育教育好。为什么做这个？目标是什么？对。我们做的目的是什么？我高中生就这个水平，我们大学都没这个水平嘞。今天在这儿做互动呢，大部分要说中文，你们的中文可能需要再一点点的提高，还是说需要一些帮助？我们的爸爸上台帮助我们。OK， 邀请他们的父亲。哦，就是刚才小片里面拎着行李箱的帅哥啊。大江老师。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也先介绍一下自己好吗？大家好，我的名字叫 Tony， 我是旅游富豪的 COO， 也同时是两位女儿的父亲，非常 proud 的父亲。好，欢迎你。本来是在这个路演当中呢，投资伙伴们他们可以选择灭灯或者留灯，那目前为止呢，我看到的是全部在亮灯，也就是说对这个项目的认可或者是好奇心一直保留很强烈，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现象，在第一关很少出现哦。感谢大家。啊，接下来我们这个挑战环节到了，这时候就是深度的互动了，100秒压力问答开启时间。你们做的是一个跨地区跨国界的这样的一个服务，怎么解决好安全的这样的一个问题？从前端做侍从的身份验证，从后端当旅游跟接待了之后可以为对方进行点评。我们的这个里面没有看到你们的一个盈利模式。等到我们有一定数量的用户的时候，我们会收取一个10%的服务费。作为父亲为什么不在资金上面给予他们支持？我没有拿出资金来帮助，主要是因为我们要经历这样的创业过程。好的，我们的倒计时已经结束了，依然有很多的投资人亮着他们的这个投资愿灯。投资人的问题问得很好，那么尖锐与否都对我们的项目有很多的帮助。父亲本来就是个创业者，带着两个女儿，行了，他们带他们学会这个一套。那目前来讲是14票，不过没关系，还有一次机会。我想可能要委托我们的 CEO 做一个最后的陈述，给屏幕后面100位观众。100个人中有80个人投票，还是可以进入第二关，好吗 ？CEO， 我来给大家做一个最后的陈述。那么就是我们的这个概念，实际上是跟现在正常的一个经济分享的概念。当大家有额外的经济可以与对方分享的时候，我们可以站到一个更高的角度，成立一个社区，然后跟大家分享这个服务。我希望在座的观众们能够支持我们，并且能够见到我们身后的两位导师，谢谢你们的支持。那我们现场的投票开始。恭喜你们，恭喜你们这个家庭的团队，谢谢谢谢。你们的项目成功的进入我们的第二轮的考验，狭路相逢，恭喜。第二关狭路相逢，挑战者直面导师拷问，两位导师共同支持，挑战过关。请转身面见导师。二位导师用一种动物来形容一下我们的小姐妹两个人吧。我们的周老师写的是兔。两位姐妹在很小很小的时候就转够了据说可以买跑车的钱，我就觉得非常的了不起。现在在高中的时候又在进行第二次的新的创业的设想，我觉得她就一直是蹦蹦跳跳，这个永远的充满着活力。薛老师用海豚。我觉得这个爸爸还挺有智慧的，而且他脑袋很大，挺像个海豚的。谢谢谢谢。好的，接下来呢，导演组会给两个小姐妹出一个难题，能否在街头完成这个很难的项目，我们拭目以待，看一下小片。What is the mission? It was to raise turn $100 to $300, right? In 1 hour, right? Yeah, okay, so let's do this, okay? 加油加油加油 ！All right. 10块钱。10块钱。3块钱请问。我想。不请问。那你剩下是几块？然后给你5块。5块。
我们给我试看的话，我们把你手机都买到。行，都好好。我买一个吗？一百多块钱。15块钱一个。两个20。对了。两个15。嗯。行。对了。可以了。还有衣服吗？要我给你这个。要来个奥特曼，怎么卖的这个？2个20块，一个15，2个20。那身高都拿去。这是谁的？我也这个不错。Yeah, it makes noise. 也是挺酷的，我们。接头的这个任务是完成了，对他们俩讲是不容易的哈。对啊，我看到你们这个家庭的教育跟中国真的很不一样。是的，你就这么小就鼓励他们创业。每一个家庭，每一个孩子，每一个父母都有他的个性，所以要个性去分析。他们两位孩子，一个是 CEO， 一个是 CFO， 还要去照顾那么多的人，可能还是很多是成年人，他们能够担当这个工作吗？他们还要不要上学了？他们只有两个选择，辍学创业，在美国完成学业，然后再出来创业。现在以创意 director 的身份，来参与项目。那我的选择是给两个女儿选择。那么现在我再让你们选择一遍，你们是什么样的选择？Well, for me, I want to first further my education so that I am more qualified to become like a CEO. But I am more than willing to, you know, step down and give my dad the title so that I'll just be like a chief. For me, I will want to go back to go to school and go to college and study finance and business. So that way I can become more qualified also to become the CFO. But if that doesn't work out, I will step down and give the title to somebody else who is more qualified within that time.别看这两个创业者是两个高中的学生，但实际上他的这个关于整个商业模式的很多，包括股权的设计，包括团队的搭建，包括商业模式中怎么去盈利推广各种细节的地方，其实我觉得他们考虑的非常的周全。在美国的这个创业的风潮也很近，这个风啊比中国大陆可能也有过之而无不及。嗯，你怎么会想到带着这个家庭或者团队到中国来参加这个大赛？我们做了很多的市场调查，在中国的旅游市场过去的10年翻了6倍，而欧美的旅游市场每年增长大概2%-3%。中国的旅游市场虽然翻了6倍，但是大家的感觉还是它的旅游质量跟它的旅游价钱不符。那么欧美的市场相对成熟，所以在中国以我们的方式能够提高旅游质量，降低旅游的成本的时候，是一个非常好的成长的土壤。因为这两个原因，我们决定在中国先开始我们的项目，然后这个项目会 expand 到全世界。下面这个环节很重要了，二位导师要做出判断了，你们的判断是否一致，是支持还是不支持，给我们的一个答案以及理由好吗？先从周老师开始吧。支持。什么笑脸？我还是蛮喜欢他们的这种创业的这种思想。嗯。然后，尤其在他们读高中的这个年代，在中国绝大部分的家长把所有的精力全部投资在高考这么一件事情上，这么一个父亲，这么一个关键的时刻，还是如此的支持两个孩子的这个创业，自己在身边保驾护航，我觉得了不起。好的，点赞，谢谢。徐老师，两个女儿特别讨人喜欢，就是这种精神，高中就创业了，还拿了天使的钱，我觉得真的挺牛的。所以你的选择是
我猜您也没错。谢谢谢谢两位导师。两位导师明确的给了两个笑脸，也就是完全支持你们进入下一关。你们要选择两位导师其中的一位，去替你们站台，面向所有的投资人做推荐语。团队有两位女士的情况下，我决定选凯西老师做我们的战队团队。谢谢。谢谢周老师，非常感谢。恭喜你们进入第三关，笑傲江湖。第三关，笑傲江湖，挑战者再次面对投资人，展开终极谈判，现场赢得真实投资。接下来邀请我们的徐新老师在这儿为他们的创业项目做一个简短的推荐语好吗？有句话叫台风来了猪都会飞，旅行行业绝对是台风来了。我觉得从行业的模式啊，这个人呢、靠谱啊，在做这个数据哈、刚刚起来一段时间，已经有好像单数也还不错，所以我觉得还不错，可以尝试一下。反正金额也不多嘛，就是花点小钱占个位置。好，谢谢大家。这是特别实在的一句话，花点小钱占个位置。特别感谢徐新老师为他们做的这个创业的推荐语。我们有请徐新老师回到自己的导师座位好吗？好，谢谢谢谢谢谢。这关其实呢是险象环生，因为现在目前来讲还有十几位在亮着投资意愿，并不代表着一定能成功。本轮的融资金额是多少？本轮希望融资是600万的金额，释放10%的股权。来自美国的妮佳小姐妹，在第二关成功俘获两位导师芳心，再次面对30位投资人，他们能否过关斩将，顺利拿到创业投资呢？那么接下来，我们所有依然亮着灯的伙伴们，如果保持投资意愿，请继续亮灯，写出自己的投资金额。在目前的保留了投资意愿并输入了投资金额的3家机构当中，你们有权选择一家。但在这之前，我想三位投资人要表述一下自己的投资意愿以及想法好吗？我们愿意去倾听年轻一代的他们的心声，以及支持他们的创业。还是支持这个年轻人有创业的想法。商业模式包括盈利模式是非常清晰的，这个 idea 也非常好。最后出的价格并不高的原因是什么呢？就是在这之前，如果说在这一轮之前，这个爸爸要投个10万-20万美金的，可能我会后面加一个零。如果我现在说我同意，没问题，我投10万美金，您可不可以在后面加一个零呢？可以再加一点，但是不会加一个零。我刚才说的是，如果在这之前，因为你先拿你的钱来支持两个女儿，让我们看出来你是和我们捆绑在一起的利益，这个时候我们会心里头会更放心。好，现在在三个投资人当中，你们必须按赛制选择一个达成交易，你们要商量一下吗？哪一家？我们选择杨俊平老师。恭喜杨俊平先生达成交易，恭喜你们。现在让我们有请美丽的投资天使将我们的投资意向证书拿上来。谢谢。投资方金桥资本与项目方深圳市中美硅谷科技有限公司达成投资意向金额，意向金额80万，把这次的投资的意向展示给全世界。恭喜你们，恭喜你们结缘，也希望你们的项目能够走得更远，也希望杨先生所贡献的80万不仅仅是钱的问题，他的支持他的资源会给你们的项目做更多的贡献。恭喜你们。中国即将从这个旅游时代过渡到一个休闲时代，他们这种这个 2C 的方式非常好。尽管现在是刚刚初阶段，我认为未来几年的增长一定是会成几何级倍数增长。接下来让我们掌声邀请下一位挑战者登台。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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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现场有信心没有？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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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点！哇，
开错房间了吗？没有。所以你是我请上来的挑战者。对。好，做一下自我介绍。我叫谢艳楠。你的这个家务事儿是你的这个创业的伙伴吗？可以这么说，他是我一个很重要的创业伙伴。那我们用一个小片来解开这个疑问。生命的意义，做自己想做的事情，通过我自己自身的一些能力去帮助别人。现在的我，包括以后的我都会。我叫谢艳楠，小时候别人不敢干的事儿我就肯干。那年我9岁，有一个坏了的电门，我就拿了一个坏了的电笔啊，就捅那个电门，结果一下就给我打飞了，没有感觉怕。13岁那年，发小弄了一个五菱小木兰，我们俩就是一放了学，骑上车哗就不见了，很开心。后来把摩托车送给我了，我一直很珍惜。15岁那年出了一次车祸，当时在抢救室里躺了3天吧。从那会儿以后，这种愣了吧唧的这种性格就收敛很多了。08年汶川呢，主要的任务就是搬运物资，老想再多干，老想再多干，没有疲惫，被当时那种场景震撼了。可能就是一次意外，一个鲜活的生命可能就没了，生命太惨了。朋友介绍有一个救援技能培训的，想多学点东西，我就去了，然后面试培训，要做成为一名教官。我最大的梦想就是尽可能的教会很多的人，能够一些不必要的生命的流逝。生命的意义，现在的我还是以后的我，都会通过我自己自身的一些能力去帮助这个社会。看完这个小片，大体上了解了它是跟摩托车甚至是救援相关的一个项目。那你今天来这儿的目的到底是什么？想得到一些赞助，来帮助我实现这个梦想。好，我看到很多的投资人脸上有奇妙的会心的一笑，因为你的称谓叫赞助，这是大家又一个新的问号。叶楠，放松，开始你的路演。没问题，加油。第一关，勇往直前。挑战者项目路演，30位投资人，20位支持，挑战过关。大家好，我叫谢楠，今年31岁。我带来的这个项目，其实两个字就完全概括了：死亡。死亡，一个在这个世界上每天都会发生的事情，而且呢，也会分分钟威胁到我们。死亡离我们并不遥远，可能一次意外触发了疾病，都会带来死亡。我在这里呢，给大家讲一个我自己的亲身经历。2013年5月17号，我呢因为突发心脏疾病，心跳超过180，在家里倒地了。我母亲发现的很及时，打的救援电话，我在40分钟后才得到救治，才被送往医院。所幸没有什么大碍。后来我就一直在后怕，后怕什么呢？如果当时我的心脏承受不住了，停跳了，40分钟，我还有生存的可能性吗？后来我想到了我的一个伙伴，好伙伴，摩托车。摩托车呢，它有着独特的通过性，还有高机动性，以及它有一定的承载能力。如果再加上一名专业的紧急救援人员，那么我想我所担心的这些问题都迎刃而解了。后来我又找到了我以前的工作单位，北京市紧急救援基金会。基金会也表示呢，会一直在支持我们，支持我们做这个事情。因为我们都有一个理念，我们可能救不了所有的人，但是只要通过我的努力，我哪怕就是救助一个人，我就觉得我做值了，这个事儿我做的有价值。当你需要帮助的时候，有一个非常专业的人员，带着专业的设备，以最快的速度到达你的身边，你绝对不是无助的。谢谢大家。谢谢叶楠，你好像有点紧张啊，这个语气非常的这个急促，
而且有些时候按着自己胸口的问题，你现在没问题吧？啊，没问题，没问题。OK， 接下来我们到这个环节呢，100秒的压力问答，开始。在救援过程中，法律问题您是如何来解决的？我们每辆摩托车都是合法的手续，行驶在路上。您摩托车的这种改装对救援的过程中的病人是否适合？我们不运载病人，我们只是给他提供一个时间的延长，生命的延续，然后等待更专业的队伍来进行救援。你现在有没有这个足够专业的培训去能做这个专业的紧急的救助？我们现在团队呢大概有15个人是专业的医师，每个人全是急诊的医生。你因为有心脏病这种潜在的一个风险，随时心脏有可能会停止跳动，我们投资人敢不敢把钱给你？我也做过检查，我现在身体是健康的。一百秒压力问答时间已经结束了，我现在目测是还有8位投资人保留投资意愿，别着急，辩驳代表着没有成功，还有一次机会。我们现场有100位观众在大屏幕之后，我给你一段时间的拉票时间好吗？超过80票就可以进入第二关。好，拉票开始。其实我们组建这支队伍呢，完全是出自于公益性，我们并没有想靠这个东西我们去赚钱，但是我想跟各位说一下，我们可以不挣钱都可以，但是我们要的最低限度就是养活这支队伍，以便能为这个社会贡献出自己的力量。好，拉票时间结束，现场100位观众投票开始。哎呀，他出汗了。嗯，数字在上升，慢慢上升，祝你好运，是否能够超过80票我们拭目以待。哦，最后票数留在了88票，恭喜你燕南，在现场的观众的投票下，你成功的进入我们的第二关，狭路相逢。第二关的考验其实更加严峻，因为我们的导师会要求更严苛，对你的项目可能提出更多的要求，做好心理准备哈。第二关狭路相逢，挑战者直面导师拷问，两位导师共同支持，挑战过关。谢谢燕南，请转身。两位老师用一种动物的名字来形容你们眼前的燕南给你们的感受好吗？徐总写的是一种很神奇的动物，叫做超人。这是我们第一次出现这样的回答，通常我们都是用这个物种来分配，那为什么写是超人呢？因为他让我想起那个 Superman， 就是在最危难的时候就出现了，人家那个是这样飞下来，骑了摩托车来的。是，那周总长得也是虎虎生威，这个也非常这个有爱心，非常好。一个虎，一个超人，是吧？其实我觉得，不算太形象了，超人比较直观一些。我觉得我的观察啊，就听你刚才的描述，还有你的介绍，我觉得第一，你不怕死，好像已经几次跟死，就是我觉得你胆子挺大，不怕死。第二，挺有爱心的，而且这个模式呢是可以调整的。我觉得模式可以调整，他们那些问题我都可以帮你找到答案。所以大姐的意思就是说，你这个形式他支持，只不过你这摩托车那东西就可以不一定非要。他总是在聊摩托车，你说这个。我们现在节目组给你提了一个任务，这个任务卡里面你是否能够成功的完成这个挑战？我们来看一下小片啊。谢燕南，导师布置的任务是考察谢燕南团队协作能力。在1个小时内完成海南逃生和虎口脱险项目拓展，这些看似只有探险片里出现的场景，谢燕南及其团队将会在这里一一挑战。这个项目是一个团队合作项目，需要我们在不介入任何外力的情况下从这面墙上翻过去。关于这个项目有没有信心？心力心坚，心力心坚。这个项目呢叫做虎口脱险，要求所有人在不介入任何外力的情况下从这个虎口里面逃生出去。这么着，这帮四人贼，他受力的钱咱们给拖他腰。行，非常好。
非常好，好的，非常好，掌声送去。老爷，看到叶楠完成了任务，很开心啊！接下来这个环节，其实两位导师应该是对你的项目可能要提出更高的要求或者是疑问啊，这才是真正对他的帮助。有什么问题吗？我在想啊，你都已经31岁了是吧？对。然后也差点有一次心脏病，差点过去了。那么按道说应该是很珍惜生命的，那你为什么还不结婚呢？是这样的，其实本来不太想说这个事情。我刚才说过，我这个组建这支队伍呢，也是因为我就是这近几年有3件让我非常非常伤心的事情发生，给我的灵感。最重要的一件是什么？就是2011年1月23号，我的父亲，在家门口摔倒了，把脖子摔断了，颈三颈七两节骨折。冬天很冷。他就这么敞着怀在地下躺了将近40分钟，最后有人看见给打电话报的警，然后在一些不专业的人员的搬抬下造成了颈椎二次损伤。我父亲已经卧床3年了，虽然抢救回来了，但是他在站起来的希望非常非常小。然后第二件事就是我母亲为了照顾我父亲，3年来没有一天离开过他。3年一直在身边照顾他，吃喝拉撒。我母亲现在也是累的，心脏病、冠心病、糖尿病，就各种病都出来了。我是。就是怎么说，就是我想可能在短时间内吧，我不会去考虑我个人问题，我不想给我的母亲一个这么伟大的女人压力。我想再拼搏几年，奉献爱的人可以腾出更多的地方接受爱。我的母亲，当然叶楠，你现在选择的这个职业，这个创业的行为，其实有些时候也要兼顾家庭的责任，也很难。你看你家里的情况，家里人就很需要帮助，那么每天在外面去帮助别人，这件事情本身是不是有点矛盾和冲突呢？我母亲呢和我父亲两个人呢都是非常支持我啊，他们不会说这个事儿很危险，比如说我去参加救援太危险了，你不要去了，你父亲已经这样了啊，怎么样？他们从来就是一句话，你一定要注意安全。古话说这个己所不欲勿施于人，你今天创业的这种核心理念是说己所欲我们先施于人的概念啊。你的经历其实也就让你产生这样的创业的这种勇气，我想而且是坚持的勇气，不容易啊，大家给他掌声哈。好，我们两位老师还有哪些想了解的？我觉得你现在的这个模式，如果说你要把它作为一个希望投资人来投资，为了作为一种创业去扩大，争取形成一种商业模式，得到合理的回报，我觉得你的思维和你的整个的设想和你的路径上可能要进行一些修正和修改。这些问题其实我的合伙人可以给您两位老师一个完美的回答。说起合伙人，我倒想问你，你这合伙人是做什么的？跟你有什么互补吗？我的合伙人他是这个威风堂摩托车论坛的创始人，一个摩托车的社区，很有名的社区。听上去他比你更有生意头脑。对对对，没错。再问你一个问题，你们俩股份怎么分配的？我们俩没有谈过这个问题。想要现在让你这一秒钟让你决策，你们俩之间怎么分配的股份啊？他拿多了，我拿少了。为什么？为什么是你的创意来的？因为。我创业，但是他给我提供的帮助非常非常大啊。对，创始人一开始就把大头给出去，这种真的你也太说明商业头脑不是特别好。我是真心的打心底希望这个事情我可以做成。那你就要控制这个公司，你要掌握他的命运，把这个事情做大，你要控制公司。但是我给你的忠告。但是我刚才也说了，我缺乏一定的
自己头脑。你可以学习，我们家长都可以教你啊。对。上一堂课你就都会了。叶楠，我跟你讲，真的是我在旁观者来讲，我是一个观察者来讲，我觉得作为一个好人，不一定能做一个好的创业者。对。要做一个好的创业者。最好是个好人，你要有商业头脑的。我相信我的合作伙伴是一个好人。OK， 好，聊了这么多哈，也有很多的了解了。接下来这个环节很重要，很重要了，是否能够进入到下一关，面向更多的投资人，两位导师来做判断，你们是对他支持还是不支持？估计我们上不了台了。面对一心只想救人却不懂创业的摩托骑士谢燕南，两位导师发生意见分歧。谢燕南能否凭借着自己的一腔热情通关成功呢？周总，您的选择是？您选择了不是笑脸，并不是支持的。我首先我很欣赏这个燕南的这个一些这种举动，谢谢。但是呢，我觉得他作为一种去真正的去创业，要去赢得更多的投资，我觉得他对整个的这个商业的思考，对团队的思考，对未来的这个运营的模式都没有做过太多的认真的深入的调查，最起码给我这种感觉。所以说更多的是在因为过去的一种摩托车的一种情节和家庭的一些原因，最终导致说，哎，我能不能利用这个东西再来做一点，对，帮助人的事儿，它不是一种真正的商业模式。所以我从这意义上讲，好，这是目前您的选择。OK， 这正常，因为确实你这给没法给人带来什么收益，这确实也是。徐老师，您的选择是什么？我是选择笑脸。笑脸啊！笑脸的原因是？对，他的创业的初衷很好，就是救死扶伤。然后他也很单纯，就是没有特别多的商业头脑。正因为这样，我也把他留下来。也可能他做得成，也可能做不成。而且这是个慈善事业，从投资的角度，可能不会赚很多钱。但是我觉得他这个初衷是很好，而且他模式稍微调整一下，做成 APP 这样的东西，然后呢，很培养很多人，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可复制的公益事业。而且我们现在社会特别需要这个。除了摩托，你把摩托变成手机，这个就是千家万户的人都可以受益，成千上万人都可以帮忙。我觉得模式是可以改的，是，但是它的初心是很好。唯一的就是它可能在股份的结构上呢，就是好像也不是很有商业，这个都给人家啦，别人做成还不是很懂。但是我觉得正因为这样把它留下来，这样我们可以教育全国的创业者，你的股份设计要好一点，你要控制公司的命运，不要轻易把控股都给了别人，他也可以学习进步，你要相信他可以学习进步呀。所以我就把它留下来，让他再多历练一下，让大家都学习学习。作为这个创业导师来讲，我觉得徐老师也给你指出了很多的这种方案啊。你说爱心值多少钱？爱心是无价的。现在到你的身边哈，是有点遗憾，你只能是止步于今天的这样的一个创业英雄会的舞台了。不过呢，最后我希望你在所有人面前再表述一下你自己的对这个项目的憧憬和向往，好吗？其实我们做这个项目很长，有一年半了，遇到的困难也很多，困难重重，包括今天第二关我没有过，其实心里真的会有些失落啊，真就是失落，有点难受吧，因为我答应了我的母亲，我的父亲，说我一定会努力成功，努力成功的，但是没关系，再多的困难，对，我们也会去克服，就算我们拿不到一分钱，这个事情。摩托车救援队帮助别人的事情我们也会做到底。说得好，说得好。那么因为这是一个创业投资舞台，所有人会更严谨的用创业投资的思路去分析和判断你，我相信今天你也是受益良多，好吗？你和你的小伙伴继续努力，我们期待着你们可以帮助更多的人，好吗？感谢你的到来，燕南，加油。好，可能是没经历过吧，准备的比较仓促一些。嗨，其实我现在都不知道为什么当时会那么紧张。不管遇到多大的困难，我们都会努力去克服它，把这个事情一直做下去。今天的三位选手，我觉得首先他们这个都非常有创业的这个激情。这个燕南这个同学呢，他更多的是在凭自己的情感和激情在做一个公益的事业，所以呢在商业的模式上是有所
欠缺的。福建那个小伙子呢，我觉得看见他我的感受特别深刻，就是说好像对于我们中国很多草根的人群，其实他就表达不好，几个导师一问他就已经慌过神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需要大大历练的。特别高兴的是旧金山的两个小姐妹在父亲的带领之下，把很多思考的问题就会说得比较的清晰，大方向是很对的，然后他切入点也还可以。无论是成功与否，那么这些年轻人都表现了他们的热情，表现了他们的激情，这是我们值得肯定的。我也特别高兴看到有这么多的年轻人走上了创业的舞台。燕南的项目的出现呢，其实可能会引发大家更多的关于公益的思考，这是一个很好的现象。创业者皆英雄，我们这个舞台很宽广，我们欢迎所有的英雄，所有的创业者来到这个舞台，感谢所有人的支持，下周再见，我是海贤，拜拜。创业英雄会由海航集团独家冠名播出，本栏目奖品由亚兰床垫独家提供。随风奔跑，自由是方向，追逐雷和闪电的力量，把浩瀚的海洋装进我胸膛，即使再小的帆也能远航。